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陈子乐园。今天超级飞侠和熊出没又来进行变形弹的大作战了。上一次超级飞侠用他的变形弹打败了熊大的变形弹，所以啊，这一次熊大又带来一个非常强大的变形弹。熊大会带来什么样的变形弹呢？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熊大说，俺带来的是江 Q 眼球怪兽，这可是一只非常强大的怪兽蛋。乐迪看到这只怪兽长得好可怕呀。这时候江 Q 好像又来攻击乐迪，太可怕了这只怪兽。乐迪说，既然熊大派出的是怪兽蛋，那我也来派出我的奥特蛋。乐迪派出的是一位奥特曼的变形弹，眼球怪突然跳到身后攻击了奥特曼，他还发动眼球攻击把奥特曼撞晕了。江 Q 还趁着奥特曼被打倒继续对他发动进攻。奥特曼想出了一个办法，他把自己的眼睛蒙住，这样子就不会受到攻击了。果然眼球怪的攻击无效了，奥特曼趁这个机会一脚把眼球怪踢飞了。 Oh no！ 眼球怪被打回到了变形弹的状态，被奥特曼一脚踢飞了。这次又是超级飞侠的乐迪战胜了熊大，看来熊大下一次又来派出更强大的怪兽蛋才行啊。我们期待熊大的下一次挑战哦。接下来要进行变形蛋大作战的是熊二还有超级飞侠小青，那他们会分别派出什么样的变形蛋呢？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首先是熊二，熊二说，变形蛋出击。原来熊二派出的变形蛋是一只霸王龙，这只霸王龙长着锋利的獠牙。小青说，那我也要来派出一只恐龙变形蛋。原来小青派出的是剑龙，不好了，霸王龙跳了起来，一把咬住了剑龙的甲板，他把剑龙重重地甩到了一边。霸王龙的速度好快啊，他的牙齿强壮而有力，受了伤的剑龙又站了起来。这时候他要来发动反击，他转了过来，要做什么呢？哦，他用他的尾巴重重地击打了霸王龙的头。原来剑龙的尾巴有四个尖刺，可以用来攻击对手。霸王龙又站了起来，和剑龙打了起来。他不断地找机会咬住剑龙，可是剑龙用甲板挡住了他的攻击，霸王龙怎么咬也咬不到剑龙的身体，他只能咬到剑龙的甲板。突然霸王龙有点累了，剑龙冲了上来，用他的甲板撞倒了霸王龙，把霸王龙撞回到了变形蛋。哈哈，变形蛋被剑龙撞飞了。那这一次的变形蛋大作战又是超级飞侠们获胜了。获胜的变形蛋有乐迪的奥特蛋，还有小青的恐龙蛋。那你们知道乐迪带来的奥特曼是哪一个奥特曼吗？
更多更精彩的变形蛋大作战，记得订阅橙子乐园在日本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